北京人，对，老北京人喜欢玩提笼架鸟揉核桃都喜欢，没事在家玩个什么，玩个串儿。为什么喜欢玩串儿？因为他们家都是串儿，啊，他们家全是串儿，一屋子串儿，哪个出来都是串儿。你看，他们家都是嫁接的。什么叫嫁接的？什么叫串儿啊？串儿啊，串儿，怎么个串儿啊？那个珠子穿成串儿，那叫手串儿，把那手字儿带出来。手串儿，嗯手串儿，玩这个手串儿啊，盘。这东西讲的什么叫盘？专业术语叫盘，越盘越亮，对，越盘越润，上面有那个包浆，对不对？哎，玩这个讲究啊，没事盘这个啊，他爸爸这咱们叫盘，他爸爸都不叫盘，他爸爸叫撸。哎呦，我天，撸的直冒火星子，哎呦，这样盘出速度快呀。对不对？人家他们家串儿也多，对不对？啊，那个老盘一个也不成，挨个盘，挨个盘。要玩这个叫小木头，他们家是小木头，小木头你别看小，哎呦都讲究，黄花梨，对不对？红木，手把件儿，紫檀的，哎呦，家里边都是盘这个，润啊。讲究什么呢？拿这个鼻夹锅这个油啊，还是最润的。哪儿是鼻夹锅呢？大家伙可能都不知道，就脸部和鼻子中间的有条沟，这叫鼻夹沟。这个位置呢爱出油。哎，他爸爸出那叫什么叫大油？哎，他爸爸是出大油。对，回头我让我爸爸捅死你。我死我干什么？什么叫大油？他爸爸是油大。我爸爸是个叛徒。你爸爸怎么叛国了？我爷爷姓耶，是吧？您聊这天儿有意思，还不懂，就是最后的晚餐。是那个勾钱那个叫大油吗？这大油干嘛呀？是油大呀？没听说过啊，就这块这油啊，叫鼻夹沟。啊，他这个油盘，他爸爸就喜欢这个鼻夹沟，因为他爸爸这儿都拿盆接着，这鼻夹沟。他们家会要盘的东西太多了，他出油出少了，盘不过来呀。哎，这拿盆接着，哎，拿刷子刷。哎，跟我爸爸要点天灯了似的，接着留着点上。啊，油大嘛。哎，他爸盘东西盘的就好。哎，谁的东西都爱让他爸爸盘，因为他爸爸是爱出大油啊，对不对？你这是少数出门一甩，哗，全是大油啊！甩着油去，他爸爸也胖点儿，稍微胖点儿，油也多，对不对？油也多，家里边那个家具都是那个红木的，得盘这家具啊。你说他们乐。家具啊，盘子那是得拿盆接着点。盘子过来，你爸爸好出油啊，油多呀，对不？拿盆接着盘这家具，哎，上拿鼻子。他爸爸就是周大鼻子，啊，鼻子也大，好出油。盘这床也得盘呢，哎，整张大床都是红木的，怎么盘？脱光了，一丝不挂上这床。这不是肉虫子成精吗？盘这床头，盘床头，盘到了，哎，趴地下盘床腿儿，哎，床底都得盘。我爸爸这是嗑药的，怎么那么嗨呀？喜欢这个，那没办法，对不对？就爱这个，你不能让它干了，对不对？干了裂了怎么办？每天就得拿油泡。我爸爸不怕干的吗？有那么省油？你爸爸一天吃一头猪，不假。为什么好出板油呢？不是好出大油呢？他爸爸爱吃猪肉啊，一天宰一头猪，在家里吃猪肉，然后上甩油去。听着都腻的。一进去书房啊，书房这边什么呢？这边书架子啊，书架子上面全是红木啊，摆件儿，这边摆件儿一圈儿，哎，他爸爸吃了一头猪，站在书房中间甩，哎，就全盘到了。我爸刷
浆呢，装修一甩油就都出去了。哎，就盘到。哎，我爸受20斤嘛，好玩这个啊，没事家里边盘那个还有葫芦啊，小手把件这么点那小葫芦，对，大伙儿都见过哈。手把件叫手捻儿，老北京叫手捻儿，这手里头捻着，哎，叫手捻儿。这个他爸爸捻着没意思，怎么办？太小，太小，大的得。哦，什么玩意儿咱都得玩大的。是啊，大的好，够不了大。好，这昆仑山长的这是啊，大葫芦，每天出去背着这个，背着葫芦出门，背着这葫芦啊，没有眉毛啊，他爸爸没有眉毛，这写一个红字儿，爱。你爸爸我爱我，一跑才漂亮呢，哎，一跑到这儿。这是爸爸，您这包袱能露脸上吗？露不上，我这跨轱辘那是破轱辘，撅屁股跑。啊，有意思，有意思。他爸爸有什么意思？好玩这个啊，没事盘一寿山石，盘一寿山石，大石头，哗上面盘去，这石头都盘不好，盘不好就我天就出血，你知道吗？就出血，那油出不来，它盘干了，它往上面蹭去，愣蹭不行，就出血啊！这弄好家伙，这石头越盘越红，越盘越红。哎，盘完之后治强了，这叫什么？这叫鸭血石。没有文化，那叫鸡血石。你他妈盘那叫鸡血石啊！走，像话吗？什么像话了？挺好的嘛。什么挺好的？盘这好玩儿的，家里边东西也多啊，玩那个东西那个叫什么啊？养那个小虫，弄一个小罐儿，一罐儿里边养那个蛆啊。那他爸好玩这个呀，没事弄个蛆。啊，养蛐蛐儿，什么蛐蛐儿，蛐，养了2只蛆，我教不会它，放在罐里啊，看哪个长得大。哎，每天呢，喂什么呀？就喂点屎呗。哎呦，这蛆越长越大啊，味儿越来越浓啊，就好养这个。看着这是2驱斗屎。玩这个？玩什么呀？玩蛆吗？我爸爸玩屎虫是吗？草虫蛐蛐儿，哎，蛐蛐儿，对啊，蛐蛐儿，哎，蛐蛐儿咱知道啊，您知道吗？知道，啊，还能叫一叫这样的。好厉害！蛐蛐儿，啊，咱知道玩那蛐蛐儿嘛，对不对？还玩蝈蝈啊，还玩什么啊？他们爸还好玩鸟儿。哎呦，他爸玩鸟玩的可好，他爸就好玩鸟，每天在家都玩鸟，天天都玩。哎呦，玩鸟，哎呦，他爸玩，自己玩，自己在家玩鸟。光有人家真没有啊，在家玩鸟，没事在家闲的嘛，撸个串，玩个鸟，这都是爱好。啊，自己在家有时候也腻得慌，天天自己玩鸟，没腻得慌吗？上哪儿？上公园玩去。公园为什么是公园？公园人老头多呀，老头都有鸟啊，老头玩鸟去，哎，换着玩呗，你玩我呢，我看谁那养的好啊，就玩谁的。赶明让我爸爸找你爸爸玩去。我爸爸玩这个，对他爸爸没有。咱说的是什么呀？什么呀？咱说的是什么呀？鸟儿。是我说的是鸟啊。不是我爸没有，他怎么乐了？我爸是没有啊。没有啊，不要紧啊，回头给伯父买一假的，知道吗？安电池的行不行？买假的呀，我没安电池的。没明白。哎，对了，能叫吗？能叫啊，能叫啊，能叫什么声啊？你叫咯咯咯。那是鸟，这不鸡吗？啊，什么鸟啊？红的、黄巧啊，蓝电壳、红电壳啊，皮皮虾啊，没有皮皮虾。我爱
爱吃皮皮虾，他们家不能养皮皮虾，好玩什么就这个，还好玩鹰，他爸玩鹰，没事架着鹰出去玩去。哎呦，这鹰可漂亮，大鹰这么大个儿架着出去打猎去。我家前面走着，我没事跟他爸爸出去，后边跟着出去打猎去。架着鹰啊，鹰得在头里，他得看猎物啊，对不对？乱跑不跑，我们上郊区那逮什么逮兔子那个北京话叫跳猫野兔子，逮。以前我爸是打猎是革命的，他这不是得架个鹰吗？得搁个鹰啊，好卖。他爸爸打兔子去，出去撒鹰逮兔子，逮着人有一天出现这么一事儿，什么事？我们爷俩这架着鹰旁边看着一什么呀？有一什么东西？蛇。菜花蛇。不是菜，眼镜蛇。眼镜毒蛇呀！沾上死碰上亡啊！那蛇还了得我们俩就不敢动了那蛇就立起来，冲着你爸爸吐那舌头。就是信的。不是这个蛇表情那么欠呢？爸爸说他怎么藐视我呀？撒鹰弄死了，撒鹰过去，鹰没活了，死了，鹰死了，这怎么办？让蛇咬死了。让蛇咬死了。我们俩说跑吧，不能跑为什么呢？你越跑这蛇呀越追你，对不对？这会儿他爸不太了解，这东西我了解我给大伙儿说一说。这个时候呢不能动，你越动它越咬你，因为它这个蛇对移动的东西特别敏感这会儿呢咱们出门不都拿一个登山杖吗？或者拿一打草棍儿什么东西，慢慢把这草棍儿拿起来，慢慢瞄准这蛇的脑袋，怎么样？啪一下把他眼镜打掉了。趁他看不着这会儿，赶紧跑！拿一棍儿，眼睛打掉，伤喝也看不见，赶紧跑。我当真事儿听呢，我还。您这主意还不如坐那儿抽根烟等死呢。也行，你什么叫也行？等死你最起码你不得死吗？对不对？咱这不跑了吗？直接跑好不好啊？他不追吗？你先让他找会儿眼镜，咱再跑，不有时间吗？还是戴眼镜，打一时间差呀，对不对？这戴眼镜都有蛇，都有毒，你说。有蛇毒。你看这戴眼镜少惹都是都带着蛇呢，我跟你说。多少放出一个摇木。人家好玩的，我愿意跟他爸爸在一块玩愿意跟他爸爸一块玩。爸爸玩的好着呢但是这次出去回来之后心里边有点失落感。为什么呀？最喜欢那只鹰死了。他这人好人，孝顺不能看他爸爸这样，出去给他爸爸买鹰去。上哪儿买鹰去？北京的十里河那地方，花鸟鱼虫市场在那转。对，但是上哪儿买鹰？现在不让卖鹰了。这国家保护动物哪能卖这个呀？不让卖了。他爸爸在家里着急，他出去给找去没地儿买呀，逛吧，挨家逛，人也不卖这个。有一家卖鸟的，卖鹦鹉。鹦鹉是鹦鹉，也有个鹰字儿。那找好几天也着急，就那么糊弄吗？问问吧，问问老板，这个鹦鹉怎么卖呀？老板说您说哪只？就这只小一点的。这个5000。这么贵呢？那这个大一点多少钱呢？这个5块。这出什么事儿了？不是出什么事儿，长废了。这个鹰这个出身的不好出身不好，它出生在夜总会，夜总会的鹦鹉价格就低。这怎么回事？那怎么那么低呀？
叶总会怎么回事啊？它这个鸟嘴里边有脏口。什么叫有脏口？什么叫脏口啊？好骂街。哦。啊，老学人骂街。你看他在这儿站着，迎宾呢，客人来了，欢迎光临。这么好。对不对？客人走了。阿姨，要不要再爽一下？我这个叫骂街是吧？嘴里脏口。哦。脏口。真正骂街咱也不能学呀。文明舞台能学那个吗？对不对？然后打一个马赛克，就就是骂街了。啊。其实我心里边骂了什么，你们可能也知道。就是所以说这鹦鹉呢，就是稍微便宜一点，便宜一点，它也挺便宜。老板，那咱们划价吧，2块怎么样？我说你疯了，5块都已经拿走，快点拿走，别把我别的鸟教坏了。猎人就回家了，高兴也美了哈，这么大鹦鹉，对不对？拿回去，哎呦，他爸爸也喜欢，爱这鹦鹉，挂在他们家屋的正中间挂在中间，屋里都是鸟，他挂正中间，他多漂亮啊！鹦鹉也高兴，站在屋子里边自言自语，聪明，房子变了。不是他妈妈出来了，哪里变了？这媳妇儿说，小姐变了。他爸爸一出来，客人没变。讲话。他爸爸因为这鸟没少挨打，这鸟一说话，他妈就打他爸爸。他妈一打他爸爸呢，他爸爸就打这鸟。那天我上他们家去了，我说这鸟，这听说怎么着不太好看看这鸟怎么着，怎么把老师打成那样？因为你你好，你好，你好，挺好，学说话。我会走。我会跑，我会飞，你比我吹牛，骂街，还打马赛克，讨厌了这个，打死人都不多，后来就打这鸟，打着这鸟打坏，这鸟疯了，这鸟打疯了，有点变态，这鸟开始变态。他们家逮谁咬谁呀！他们家那鸟全给咬死了，掐死了。那么多名鸟好鸟全给掐死了。哎呀，掐死了！哎呦，给他爸爸气的！哎呦，我天！我这么多鸟，这么多年就攒这么多鸟啊！我家这帮老头给我送鸟来全是他给掐死了，多气人！我爸爸都疼啊，都疼啊！哎，心疼啊，心是，你是你爸疼的，心疼啊！好家伙，气的！没事，虽然他不能散养了这鹦鹉其实家里都散养，他爸弄一狗笼子，这么大一狗笼子，哇，铁笼子，装里鸟，往一刨，出去上公园玩鸟，人老头都有的玩，他不带，人家也不让他玩，对不对？人家玩他的，对不对？他才能玩人家的。那上公园怎么办？得带着吧，就是只能带着他。反正他这个在最起码比谁都大呀。外国人在这，但是心情也不是很好，心情不是很好。公园老头都认识，老张头过来了，哟，老周，好家伙，有日子没见了啊！嚯，您这带什么新鲜玩意儿？这是鸟虾呀？鸟看不出来？不是，我没明白，你这鸟怎么拿狗笼子装的呀？疯了！他变态！他把我们家那鸟全给掐死了！哎呀，气死我！我爸爸疯了这是，不能啊，不能啊！你们家那人厉害鸟多，怎么能让他掐？哎，我有一主意，我们家有一斗鸡，煞着他的锐气，怎么样？就斗一下，
哪儿呢？在家呢。抱去，回家抱去。哦，快着点儿。你瞧，他爸爸这儿等着，不知道张头把鸡抱来了。哎，咱这怎么来呀？他爸爸一指这笼子，别废话，搁笼子里，放里。这鸡就撒笼子里了，咯咯咯。不是我爸爸那个啊，拿黑布盖好了，屁轰屁轰15分钟没动静了，一掀这黑布，怎么样？你猜怎么着？啊，鸡死了，鹦鹉呢？什么事都没有。他爸爸心里美了吗？为什么？这回死的可不是咱自个儿玩意儿，对不对？但是又不能表露出来，还得责备他两句。你瞧瞧，怎么样？又想当那个，又想立那个。这就是他爸爸，他爸爸，太责备人家了。怎么样？我说什么来着？他疯了，变态。我说不让你掐吧，小人得志，非得掐。知道大鹅怎么叫吗？大鹅怎么叫啊？该呀。我以为咯咯咯呢。咯咯该。大鹅都咯咯咯啊！这老张头抱着鸡，眼泪都快下来了。这怎么办？回家熬鸡汤吧。抱着回家了。回家这会儿看热闹人多，公园嘛，啊，都看热闹，都围着周围人啊。其中有这么一位，有老头儿刚从宠物医院回来，怀里抱着一只小猫。啊，这小猫啊也成熟了，这么大个大猫啊，不能说小猫，抱着一大猫。他爸爸小点儿，这大点儿，有啊这个。您说你，他爸一眼就看上这大猫了，一眼就看上这猫，咱不要分大小了，好不好？好，对，就看上这猫，论大小啊，看着猫就看着老头了，看着老头啊，好家伙来了，围着都是人呢。哦，他爸说话声得大，对不对？人多说话声得大。两位，在其位。我爸爸要卖大力丸。过去打牌不都这样吗？啊，人多的人都是围圈的，都得说话都是在其位。今天甭说斗鸡，怎么样？今儿嘿就来一猫，别掐了。用跟猫掐。抱猫这老头一看，这猫不就说我呢吗？你瞧瞧，就我抱着猫呢，埋地里也能中枪。这老头儿急了，好家伙啊，小子，你又疯了，我这猫也疯了。前两天跟狗打架，他俩腿折了，狗死了。这不刚小区什么人呢？这都是，怎么来？爸爸一指这笼子，搁里，给我放笼子里。别废话，来吧。把猫撒笼子里了，黑布一盖。20分钟，过去以后，在现这黑布一看，怎么样？这猫，俩眼瞎了，鹦鹉呢？什么事都没有。爸爸美的，可忍不住的笑容啊！怎么样？我说什么来着？力气越来越高。他疯了，他变态。知道大鹅怎么叫吗？叫啊！该呀！老头抱着猫，好家伙，眼又瞎了，怎么办？还得去宠物医院，给猫看眼睛吧。看腿，看眼睛了。这会儿人围的越来越多，里三层外三层全是人。他爸爸站中间，就看他爸爸。好家伙，他爸爸人来疯，人一多，好家伙，这话可就不搂着说了啊，没边了，这话可就。各位，在几位朋友们，今儿嘿，甭说那些个玩意儿，我爸爸要现原形似的，是当群马海回来似的。他也不是导游，去你吧，你爸爸才领。怎么会这样呢？你爸爸是正经八百人。各位，在其位，就是这身上稍稍的频繁了一点，就是不能动了。
你爸不是这样，不是这儿是学完回来，你爸是这样。你爸我梭子蟹。几位，今儿嘿，甭说就那些个玩意儿，哎，今儿就来只鹰给掐了。鹰啊，那猛禽啊，开玩笑了，对不对？从人群里闪出一位30多岁小伙子，胳膊上架着鹰，站出来一指你爸，我们等你半天了。我昨儿也该说到鹰了吧？好家伙，老头儿，我看不是鹰疯，是你疯了吧？还跟鹰抢？好家伙，你见过什么叫母亲吗你？啊，一说哪有带鹰出来的？有味儿还敢带鹰出来？这胳膊架着鹰，一琢磨呢，鹦鹉跟鹰哪掐得过？对不对？你怎么上前赔个不是扶个软得了呗？往前一走，一鞠躬，一指这笼子，搁里。我爸爸说你变态了。搁笼子里，我就不服这个。搁里。小伙子把鹰撒里边了。好家伙，噼里扑噜噼里1个多小时啊！好家伙，一掀这黑布，鹰死了。鹦鹉呢？鹦鹉也没落好，身上一根羽毛都没有。光着。啊，这会儿鹦鹉站起来说句话太可乐了。说什么呀？我老娘我脱光了，还真干不过他。进入人物了之后呢，会感觉自己感觉就特别有意思啊。有时候进入人物很困难，但今天的人物进入的很好啊。他爸爸是徐海的感觉。拿这个来说，大家伙儿都来听相声，听的是什么呢？听的是我们说话啊，听的是我们的语言。其实大家伙儿说的都是一类语言，为什么您花钱进来坐这儿听我们说呢？哎，我们会骗，我们会编呀，会编，哎，编好了故事讲给您，这故事里边带笑料，对，哎，可乐，哎，您坐这儿也愿意听啊，我们也愿意表演，愿意说，说这个来劲儿啊，就是语言的东西。拿这个语言来说呢，我们好研究。对，这语言呢，不同的时间、不同的地点，决定话多与话少。哪儿的话多呀？哪儿的话多呀？你看饭馆的话就多，吃饭的地儿，吃饭的地儿话多呀，但是不显得多，显得哥俩之间特别近，是吗？啊，你比如说咱哥俩吧，咱俩人，咱哥俩好，饭馆碰见了啊，您在屋里吃饭呢，正好我也来这饭馆，点好了菜，往这一坐，刚要吃还没吃呢，一抬头瞧见您了，碰见熟人了，哟，哇，周老师，孟老师，您这儿吃呢？啊，我这儿吃呢。天天这儿吃啊？天天这儿吃啊，哪天下了班就这顿，准这儿吃。那您就不家里吃去了？干嘛家吃去了？这都几点了？他们娘俩在家都吃完了，我在这儿坐上吃点就得了。来，咱哥俩坐一桌吃。我坐不下，我走了。你干嘛走啊？我吃饱了。你别走啊！干嘛呀？再找我2口热的。我真吃不下了。那回去得了，下回再说。拜拜。您看话多不多？还真不少。不显着多，显着热情。显着哥俩之间那么近。这是话多的地方。哪儿话少啊？厕所。茅房啊。哎。哦。话特别少。怎么少？亲哥俩在厕所碰见就一句话。说什么？带纸了吗？那位。完了。哦，点头不语。顶天再加上1句2句，带纸了吗？没带。太巧了。我也没带。那怎么办？等干吧。就在这等着。这风啊来回刮。什么时候干了，站起提裤子再走。哦，但是哥俩关系不好。亲哥俩关系还不好啊？别人不提啊，咱俩人怎么样？关系不错，关系好啊。既然关系好，不分时间场合，到哪儿话都多。哪儿话都多？一样聊。厕所话也多。一样说呀。说什么呀？我给你出一主意。什么主意？把饭馆那套话你由厕所说来。完了。合适吗？显得热情啊。聊得开呀。那咱试试。不要犹豫。好。场景可就换了。好。那不是饭馆了。呀，
咱今儿就是厕所。对，什么厕所？得是公共厕所。是啊，咱哥俩得见个着面。哎，您在厕所干嘛呢？正拉屎呢，好不好？拉屎。正好我也来这个厕所，推了门进了屋，找好了坑位往这一蹲，刚要拉还没拉呢，一低头瞧见您了。哎，喂，干什么呢？是不是又？出去！什么一低头看见我了？门在哪儿呢？让我出哪儿去？什么叫一低头看见我了？那应该呢？啊，一扭脸儿，扭脸儿啊，弄好了，刚要拉还没拉，一扭脸瞧见您了。嗯，哟，嚯，周老师，孟老师，哈哈，这儿拉呢。啊，我这儿拉呢，见天儿这儿拉呀？见天这儿拉，啊，每天下了班儿就这泡，准这儿拉。您不家里拉去干了？嘛家拉去呀？啊这都几点了？他们娘俩在家都拉完了，我在这儿桌上拉点就得。来，咱哥俩蹲一块儿拉。蹲不下，我走了。你干嘛走啊？我拉完了。你别走啊！再找我们两口热闹。再来一个，来一个。没这样了啊！翻场的节目为什么又回来了呢？啊，因为没有到点儿呢。不诚实吧？实话，因为我们愿意多演。为什么？因为啊，前边的节目呢，可能稍微使得短了一点儿。哎，他们说的比较小。说的比说谁小了？啊，咱大。咱说的大。啊，我说的我们给的多。对，这时间稍微短一点然后咱们时间就长一点。我想下去。不是，咱这有长有短嘛，对不对？啊，咱得多说一会儿。为什么呢？啊，就是返场的节目其实是赠送的，对不对？啊，赠送的节目，大家伙儿呢坐着愿意听呢，我们就多演一会儿。对，你们要是不愿意听呢，那怎么办呢？我们也多演一会儿，就这么臭不要脸啊！所以说，有的观众爱听的啊，有的不爱听的，其实人家早走了啊。但是不爱听的也不进这屋，人也不花这冤枉钱，对不对啊？那大哥喊退票，保安在哪儿？我看看，我枪呢？他听过翻场了，喊退票，太不地道了，太不地道。翻场节目都马上结束了，他要退去吧？票房都下班了，找谁退去啊？啊，找我退我们挣的也是工资，我们挣的不是票钱，对不对？有的时候拿这个，唱一个。对姐，我唱一个。大哥还点人呢哈。哎，大哥带啤酒没有？你唱一个。啊，带啤酒我给你唱一个。啊，唱台上给你来绝活什么的。先歇会儿吧，咱这夜场是怎么着？来绝活吧。没有。啊，来顶缸，对不对？我这死了。脑子就缸啊，好比这是缸，你们大缸，缸不能掉了。刚，顶完就是上面坐一人呗。缸里得有人呢。啊，缸里坐人呢。您这门绝活玩的好，对不对？挺高。这个缸不能掉。哎，这玩的好。啊，我们这行呢，其实就没有什么绝活是啊，绝活特别少。你看人家那个绝活，什么杂技团呢？还有包括是二人转的，人都有绝活。你看我们就靠两张腿，那没有东西，对不对？啊，就两张腿在这儿嘡就说，你说这是翻个跟头啊，翻不了，对不对？啊，你说下个叉呀，来不了，是空中转体360底落地，摔死了，来不了啊，直接摔了，这都来不了。这个节目只能演一次。一辈子就来一回，完了啊！还有什么节目？你看我们来的绝活，其实绝活是我们拿我们心里边琢磨，绝活什么时候绝活？就是世人来不了的，这才叫绝活。那怎么叫绝活？没人能来得了。绝活，
就我能就绝活，对不对？我们来说呢，跟人家比不了，我们的绝活可能也就台上拉破粑粑吃了，谁也来不了啊。这我们能下场，这很新，差不多了嘛，知道没听说过？愿意吃吗？你去你的！他愿意吃，他愿意吃，来一试吧。没听说啊，有时候站几位的啊，咱们这边有钱人多啊，站几位的，说用周子那好吧，说我拿他了，那给你100万，你吃我一包屎，你吃不吃？不吃，好演员，就尝尝。你也吃，你是那你吃你吃不吃？这游戏我是逗哏演员，我都跟你一样的，我会让他倾家荡产。我吃不死他，你有多少，我吃多少，我追着屁股后头吃。您这不是追着屁股后头吃啊，您这顶着缸吃。去还得顶着缸，追屁股后吃。啊，太恶心了！别说这个啊，台上说吃屎似的，这个太恶心了。干嘛你馋了是吗？觉得我这么兴奋干嘛呀？说的我有点饿，我这是不少钱呢，100万啊！咱说点干净的吧啊，咱们说一点什么事儿呢？说一个放屁的事儿啊！愿意听这事儿？你问我干嘛呀？我不是听相声，我是说相声来的。他们是听相声来的。不是，我老拿他当观众，因为他不说话，旁边就我说。其实来说呢，这也就是咱这么解释啊，他就是什么呢？离这个演员最近的一个观众。我保证听相声，对不对？他跟大伙儿一样，只不过他有点发言权。他的发言权就是原来你是我爸爸。没听说过。那这还这句没听说过。我给他提醒了，我给他。哎，你看还有句，我给他提醒了。哎，咱差不多，这都是啊。哎，你会的不少啊。会的不少。哎，最近有长进，是学说了不少话，哎，说的这健身，最近健身的啊，家伙天天在后台，对，练捧哏呢，这是。实在没事儿。啊，这人脸热啊，这人啊身体挺好的，啊，身体的肌肉，那是。好保养身体，哎，没事儿看看书，怎么保养啊，怎么活着，哎，每天都怎么吃啊？这书就2页儿，都吃什么？都吃什么？哎，这是一本秘籍呀！你看这页看，哎，没有字儿，哎，你看这页也没有什么字儿，啊，这么，哎，一晃就有字儿了。哎，上面写着什么？吃黄豆，吃黄豆，每天吃黄豆。哦，看着这个，在家炒黄豆，拿大铁锨。越来越。啊，就好吃这个。啊，而且还有什么呢？拿他来说呢，他还怎么着？他喜欢保养。对。啊，他们家人都活得长，都活得长。他们家有长寿老人，他有一个爷爷，你有一个爷爷吗？对，爷爷嘛，爷爷，他有爷爷，不是耶稣吗？没法说了，耶稣活得不长啊，耶稣活得不长。他爷爷，他那真爷爷啊，他亲生的爷爷，我亲生的爷爷，他爷爷生的他。你嫂子生的你，你爷爷生的你爸爸。对，你爷爷生的你爸爸，你爸爸呢生的你，你生的你爷爷。好不好？死晕了，就这仨人，没生过。他爷爷不死，他爸不敢
医院可能活了，老活着，活到现在就有120多岁了。那天我上家去了，我问那爷，我说爷爷，多高寿了哈，都活那么大岁数。爷爷，我改葫芦啊。看我们家包场这是。好家伙，你爸爸挺幸福啊，祝福你。你奶奶受得了吗？你来，你喊一个。喊谁呀？啊？喊什么呀？你教教我。啊，行。怎么喊？多鸡贼！听着什么呢？您高寿了，您高寿了。120岁。您哈，骄傲。120岁，好家伙，您这么大岁数了，您都怎么保养啊？您怎么保养啊？别交女朋友啊！有了儿子之后啊，媳妇儿就辞了，就不要了。不吃肉，不喝酒，不抽烟，不烫头。每天呢，只吃3顿黄豆，每天都吃黄豆，早上吃黄豆，中午吃黄豆，晚上吃黄豆，每天吃3顿黄豆。哇，你们每天什么都不干就吃黄豆？我天，那多无聊！那您现在什么想法？我想死。